嘴上说不爱你，心里却放不下你的女人，这三个表现尤为明显。如果一个男人和女人在一起的可能性不大，男人对女人说一定要幸福，女人说好的，我会尽力，你也是。但是忘掉一个人就那么容易吗？当然，相爱没那么容易，同样的，忘记也没有那么容易。而当女人有这几个表现时，说明她根本没打算忘记你，而且还舍不得你离开，你的她中了几个。嘴上说不爱你，心里却放不下你的女人，这三个表现尤为明显。一，总是主动找你，因为爱已深埋心底，所以总是会不经意地想你，一想你便忍不住去找你。在聊天时，她会主动给你发信息，问你在干嘛，并且告诉自己想你，并且你不找他，他就只好找你，主动一点总归不是坏事。此外，他也想要通过自己的空闲时间去把你的剩余时间占满，好让你没有跟其他异性发展的机会。去你的朋友圈找存在感，看你动态给你点赞，写下评论再删掉，让你知道他来过，却不知道他删掉的话是什么，激发你的好奇心。他虽然堵着气不跟你联系，但其实他的内心早已经按捺不住，他真的很害怕他不在你身边的时候会出现一个女人取代他的位置，他也害怕时间久了你会忘记他的存在，所以他会一遍一遍地去你朋友圈找存在感，或者给你点点赞，或者给你写个小评论再删除，就是让你看到系统提醒，打开却看不到内容，他想以这样的方式引起你的注意。三，总是幻想你们两个人的未来，女人总觉得在她的未来里是有你的，所以总是幻想着和你拥抱，和你牵手，和你一起去看电影、吃饭、逛街、旅行，像很多情侣一样去做很多事情。她幻想中的未来中，她是你的爱人，你的家人都喜欢她，你们友好的生活在一起。有时候觉得这样不现实，但还是控制不住会去想，这是女人离不开你的表现。有个爱你的人不容易，你要好好珍惜，不要仗着他爱你就毫无顾忌的无理取闹。别忘了，他也身在爱情中，也渴望被爱，爱是相互的，所以珍惜你身边的那个他。